穿着校服上来。那不是好就没学习了吗？你是不是该给我补课了？你毕业了吧你？没有啊，你就出门。你别过来。怎么了？你再往前，我自首了。叔叔，别瞎叫。主任，你有病吗？小哥哥，干嘛呀？我想吃水果。洗去外面了。天太冷了，你别怕冷。有什么奖励没有？你吃葡萄吃糖果梨？都吃。哎，干嘛去？我这不是补完课了，我得回家了。回什么家？这天都黑了，怎么这样？我也不放心。你是不放心我回去，还是不放心我要回去啊？我不放心的外头坏人多。我怎么感觉家里才有坏人？有吗？我没发现吗？不是，走，干嘛？做两道大题再走。